好，欢迎收看湾区资讯站，我是刘洋，马上带您来关心湾区本周的重要资讯。第一届北美洲华人美女会天使杯形象代言人大赛8月21号在 Santa Clara 举行了记者会，宣布美女会的每个分会将于今年9月底之前派出5位代表参加今年10月23号在洛杉矶举办的全美第一届天使杯形象代言人大赛，比赛的优胜者将参与之后的各项公益活动。华人美女会会长石威表示，华人美女会在中国已经成立3年，在北美洲成立1年，是海外华人女性的非营利组织。美女会在美国和加拿大总共有22个分会，大约3000名会员。现在湾区有5个分会，分别是三藩市、东硅谷、南硅谷、Sacramento 以及 Fremont。华人美女会成立的宗旨在于提供交流学习的平台，展现人美心美、阳光快乐、交更多朋友、提升人脉的原则。他们平时积极投入公益事业，协助弱势群体，关心社会问题。华人美女会结合线上与线下的资源，举办各种活动，希望成为文化交流共享的平台，希望能够让广大有爱心的优秀女性共同传递爱与美，用爱与美改变社会。华人美女会会长助理邢红梅表示，我们美女会成立了有1年的时间，我们的宗旨是传递美、传递爱、传递中华美德，做公益、做慈善，大家团结向上，传播中华文化，为华人社区和美国主流社会做出一定的贡献。以上就是本周的湾区资讯，感谢您的收看，祝您一周愉快。